大家好，我是君君，刚才已经洗完脸了，在家也不用收拾打扮一下，然后再扎一个丸子头就 OK。 对，这一天先天气不是很好，都是阴天，要么就是下雨，然后只能待在家了。好多人说我是单眼皮，其实上我是内双，有看见没？因为平常镜头比较远，会看不出来。现在看清楚了吗？所以呢，这一天我就要在家过。走，刚才去拿了一个快递，是我618买的，是一个墙纸的，还有我买的一个自拍杆，是小米的。之前我都是用手机直接手持来拍，现在呢，我是有自拍杆的人。下雨天在窗前，我看见眼前淋湿的一切，哭泣的世界，看到这寂寞的夜。在窗前，我闭上双眼，那声音就像你在我耳边。下雨天在窗前，我看见眼前淋湿的一切，哭泣的世界，感动着寂寞的夜。